一个人的气质里藏着他读过的书、走过的路和爱过的人。亲爱的你，欢迎来到听书阁，我是林野。喜欢节目的话，可以来 YouTube 收看我们的最新视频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文章是中年女人最精彩的活法，就这两个字。我在网上看到一句话是这样说的，女人就应该活得像花一样，不只是漂亮，而更应该像展开的花瓣，舒展、真实和坦然，这才是最让别人羡慕的样子。但是大家都知道，成家以后的女人会把全部的精力用在照顾家人上，或者说是被逼着把所有的精力消耗在了家庭上。在妻子和妈妈的角色里，女人付出很多，因为太过操劳，反而整个人少了一些灵动。相反，那些懂得如何好好生活的女人，在肩负家庭责任的同时，也记得给自己保留一处天空，既滋润心灵，还提醒自己是一个值得被爱的人。我观察了一下他们的生活，无疑都做到了以下几点。一、浪漫自己。美剧《了不起的麦瑟尔夫人》里有一句台词，女人的私房钱藏在哪里最安全？当然是脸上和身上，谁都看得到，谁也拿不走。虽然很多人听完都笑了，但同时也有很多女人点头表示赞同。懂得浪漫自己的女人，能在单调的生活中找到取悦自己的乐趣。花在身上不在于钱多钱少，而在于是否真正的让自己开心起来。剧中麦瑟尔夫人和丈夫乔伊结婚多年，共同抚养一儿一女，白天除了照顾孩子就是照顾丈夫。丈夫白天在公司上班，晚上去做自己喜欢的单口秀，无奈观众对他的喜爱度一直很低，且他的脾气毛躁，工作时间和表演时间总是会有冲突，但这一切矛盾他的妻子总能帮他完美的解决掉。麦瑟尔夫人会做好上好的牛奶，晚上带去单口秀会场贿赂场内工作人员，保证下次还有演出的机会，同时坐计程车去丈夫公司楼下去接他，避免浪费下班的时间，以解决时间冲突的问题。丈夫长时间依赖妻子，总觉得自己没有真男人的倾向，像一个巨婴丈夫。麦瑟尔夫人和完成单口秀的丈夫因为这个底层原因，丈夫乔伊出轨办公室的小秘书，因为在笨笨的秘书身上，乔伊极大地满足了他被需要，找到久违的男性自尊。悲痛的麦瑟尔夫人靠着酗酒度过了那段日子，好在不久她开始慢慢清醒。离婚后的她虽然没有家庭的依靠，但她依旧能让自己开心起来，每天仍然细心打扮自己，并在某次一场酣畅淋漓的脱口秀让她发现自己真正喜欢的是什么，原来自己说出的话能让这么多人喜欢。之后她选择白天去百货店上班，晚上就去台上表演。恢复单身后的麦瑟尔夫人仍然积极向上，饱含柔情又清醒独立。一个懂得浪漫自己、让自己开心的女人是不会被生活打倒的。她们就像娇艳的玫瑰，保护好自己的同时，活得鲜艳奔放。二、滋润自己。曾在网上读到一个真实故事，网友是一个有着研究生学历的普通女性，丈夫和她都是从农村奋斗出来的高学历人才。丈夫博士毕业，夫妻两人工作都十分稳定。毕业后，通过双方共同努力，顺利在杭州买了房子，安了家。而是那种想要摆脱的贫困生活，在两人这里慢慢淡化，生活变得安定平顺。因为丈夫从小到大一直生活在贫困的环境中，三十几年来，老实的本性一直根深蒂固，略微有些木讷。但也正是因为这个原因，夫妻二人之间的沟通一直微乎其微。网友觉得两人的婚姻中总是少一些正常夫妻的贴心和温润。她曾和丈夫沟通过自己的切身感受，想让他花点心思在自己身上，多和自己聊聊天。很多中年夫妻的影子都在这个故事中有所体现，因为日常繁杂琐事忽略了夫妻之间的感情交流，生活虽然照常进行，但总觉得少了一些美好的关怀。故事下面的一则留言赢得很多女性的认同和回复，丈夫不懂得给你买花，你要自己买。丈夫不陪你旅游，你可以找朋友陪你去。生活是自己的，即使结了婚，也可以自己善待自己，深以为然。结婚的样子由你自己来决定，家庭的氛围也可以自己来把握，让自己活得丰盈且自洽，感情有安放，生活且如意，
就像一朵睡莲，美丽大方，水润明亮。三，舒展自己。著名物理学家沃利斯曾说，成见是一种不以真理判断的真相。这种成见也可以称为刻板印象，因为外界的一致想法在受到禁锢和限制。心理领域作家张德芬曾有一段时间特别害怕读者知道他离婚的事实，内心活动非常的多。那段时间他特别的拘谨，且包裹着自己，生怕露出一些异样。有一次他去上课，课程需要和一位读者配对做个案，因为是亲密关系的课程，所以两人必须毫无保留地说出自己的真实情况。这让张德芬很为难，因为他不知道把自己的婚姻情况告诉读者，他会是什么反应，是震惊还是失望，还是同情和安慰。说之前自己心里百转千回，可是当读者听完他的故事，只是简单地说了一句，那你还会继续写书吗？听到这个答案，张德芬如释重负。原来相比婚姻破裂，读者更加在乎的是是否还能在以后读到自己的书。从头到尾终究是自己想的太多了，因为带着这个困惑和担忧，生活完全放不开，自己束缚住了自己。正如他在《我们终将遇见爱与孤独》的篇首语中说道，很多时候我们都是因为太在乎别人的想法而受苦，这样不但消耗了大量能量在外表的装模作样上，更为自己的生活造成很多不便。自己的生活自己来主宰，不必过多在意别人的看法，毕竟人活一世是要活给自己看，不是活给别人看。人到中年也要勇敢打破思想禁锢，勇敢打开自己，真诚且勇敢，就像一朵孤芳自赏的梅花，就算没有太多人看到，也要活出自己的精彩。四，解绑自己。请回答1988是一部充满家庭温情的电视剧，热播多年来热度从未消减。其中一个豹子女士回娘家的桥段给人印象深刻且值得反思。这天豹子女士因为接到娘家打来的电话需要回去几天，因为过于担心丈夫和两个儿子照顾不好自己，在走之前千叮咛万嘱咐，把食物放在冰箱里做了详细的标记，具体到每一天每一顿吃什么都安排得明明白白。豹子女士嘱咐丈夫和两个儿子，除此之外两个儿子洗干净的衣服和感冒药的位置也都再三重复。因为过于担忧家人会不适应自己不在家的日子，所以把能想到的准备都提前做了。但实际上在豹子女士离开家之后几天，爷三个也能很好地照顾好自己，即使饭菜没有那么丰盛，房屋没有那么整洁，但也能吃得饱穿得干净。所以作为家里的女主人，不如偶尔给自己找个时间放假，在假期里自己不再是妻子，也不再是妈妈，不用再去操心家里的琐事，尽情地去享受平日里空缺的自由，去呼吸欢脱的空气。假期中也能让家人体会到自己照顾家庭的不易，待休假回来自己也能收获新的精神面貌，如一朵花期很长的日日春，永远玲珑生长。五，投资自己。怪诞创富学中谈到过，别在20多岁的时候存钱，把至少一半的钱用在自我投资上。无论什么年纪，投资自己永远是回报率最高的一件事。会赚钱的妈妈这本书里讨论了这样一个问题，是不是成为妈妈，事业和梦想都要靠边站？妈妈们如何拥有会赚钱的能力？这本书的作者就是三个孩子的妈妈，在早些年生活也非常拮据，因为想要改善自己的生活，作者结婚之前有卖过柠檬水，做过临时保姆，结婚之后在网上寻找各种兼职，比如在网站上写作，售卖电子书和小册子等，把赚来的钱再次投资自己，让自己去学习武装大脑，并不断地积累实战经验，让自己尝试各种工作，这对后期创业和写书都有非常大的帮助。他始终认为女人一定要懂得投资自己，成长远比成功更重要。梁文道也说过，一个女人一定要有自己过好日子的能力，要有别人没法拿走的东西，这很重要。主动开阔自己的视野，这样才会不局限在眼下的利益，也能提高自己对人对事的认知能力。最后当我们真正的强大起来，像一朵向阳的向日葵，主动选择不去做自己不想做的事，那才是真正的自由，也是最舒服的活法。毕淑敏在《握紧你的右手》中写道，岁月送给我苦难，也随赠我清醒与冷静。时间从女人身上夺走了青春，但也赠予了最宝贵的沉淀和智慧。
时间虽然残酷，但是它在女人身上留下的痕迹不只有皱纹，也有扩大的心境和过人的实力。中年女人也有很强的力量，世界是自己的，和其他人毫无关系。人到中年也可以活得优雅。我希望每一个女人都可以平静地去追求自己渴望的东西，保持晴朗，虚心接纳，然后去改变。心理学博士罗比·路德维格在他的《最好的时光是现在》这本书里有说，中年是女性真正的黄金时期，她们既可以低调，也可以优雅，可以回归家庭，也可以强大自我，打造自己的圈子。生活很简单，请你时刻牢记自己值得世间所有的美好，在平淡的日子长成最美的样子。愿你幸福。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如果觉得文章还不错的话，欢迎把文章分享出去。您的每一次点赞和转发都是我们进步的动力。世界很大，让我们在听书阁一起成长。另外，听书阁现在开设了一个新栏目，听见您的声音栏目，会在每周三晚上8点和大家分享一些听众的情感困惑，大家可以在视频下方发表您的看法和建议。林言希望大家都能怀着最大的善意发表言论。如果您想和大家分享您的情感问题，可以发送到我们的邮箱。预设我们可以将您的来信制作成视频，请放心，我们会对您的个人信息进行保密。如果我们采用了您的故事，会在发布的时候回复您。您可以查看大家的评论和建议，世界会因善良而变得更加美好。